皮肤瘙痒难耐。绿豆加百合一起煮，每天早晚各一次，皮肤不痒了，湿疹躲住跑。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都会出现皮肤瘙痒难忍的情况。虽说皮肤类疾病并不会危及生命，但是却会让人感觉到不舒服，情况严重的甚至会影响正常的生活。所以说，皮肤瘙痒并不是一件可以忽视的事情。那么，皮肤瘙痒怎么预防和护理？我们来解决这个疑问。湿疹按其皮损特点可分为急性、亚急性和慢性三种。常见部位如肛周、阴囊、外阴、头部、面部、手部、足部、耳朵等处。湿疹三大症状特点。一、泛发性，湿疹可以发生于全身任意部位。二、渗出性，湿疹，顾名思义，会有渗出液，否则，不流水不易诊断为湿疹。三、瘙痒性，其特点是持续性瘙痒，依靠分散注意力也无法解决，安静下来时，瘙痒会加剧，形成阵发性加剧、持续性瘙痒的状态。一般湿疹的皮损为多形性，以红斑、丘疹、丘疱疹为主，皮疹中央明显，逐渐向周围散开，境界不清，弥漫性，有渗出倾向，慢性者则有浸润肥厚。病程不规则，呈反复发作，瘙痒剧烈。引发湿疹的原因有哪些？环境因素，居住环境潮湿，不通风。身体抵抗力弱，抵抗力不好的人会引发一些细菌的到来，侵入到皮肤之中。病毒感染，造成湿疹发作的另一个重要原因就是病毒感染。遗传因素，科学研究证明，现有大多数疾病都和家族遗传基因有关。一、绿白汤。
食材，绿豆、百合干各一两。做法：将绿豆、百合煮汤，焖半小时，加适量糖饮用，每天食用两次，饮用一周左右的时间便有明显的效果。二、赤小豆米仁红枣粥。食材：赤小豆、米仁、红枣，用量为5:5:1。做法：高压锅煮成粥，每天喝上两小碗，早晚各一次。功效：清热利湿止痒。适用人群：适合于各种过敏性、湿热型湿疹的调养，健康人长期服用也有益，适合全家使用。最后一点，湿疹的护理和保健措施。一、勤洗澡，给房间适当的通通风，或者是保持室内整洁，放一些绿色植物等。二、每天保持一个好的心态去看待问题，避免情绪紧张或者是烦躁等。日常生活中很多人都会出现皮肤瘙痒难忍的情况，虽说皮肤类疾病并不会危及生命，但是却会让人感觉到不舒服，情况严重的甚至会影响正常的生活。所以说，皮肤瘙痒并不是一件可以忽视的事情。那么，皮肤瘙痒怎么预防和护理？我们来解决这个疑问。湿疹按其皮损特点可分为急性、亚急性和慢性三种。常见部位如肛周、阴囊、外阴、头部、面部、手部、足部、耳朵等处。湿疹三大症状特点：一、泛发性，湿疹可以发生于全身任意部位。二、渗出性湿疹，顾名思义，会有渗出液，否则不流水不易诊断为湿疹。三、瘙痒性，其特点是持续性瘙痒，
依靠分散注意力也无法解决，安静下来时，瘙痒会加剧，形成阵发性加剧、持续性瘙痒的状态。一般湿疹的皮损为多形性，以红斑、丘疹、丘疱疹为主，皮疹中央明显，逐渐向周围散开，境界不清，弥漫性，有渗出倾向，慢性者则有浸润肥厚。病程不规则，呈反复发作，瘙痒剧烈。引发湿疹的原因有哪些？环境因素，居住环境潮湿，不通风。身体抵抗力弱，抵抗力不好的人会引发一些细菌的到来，侵入到皮肤之中。病毒感染，造成湿疹发作的另一个重要原因就是病毒感染。遗传因素，科学研究证明，现有大多数疾病都和家族遗传基因有关。一、绿白汤。食材：绿豆、百合干各一两。做法：将绿豆、百合煮汤，焖半小时，加适量糖饮用，每天食用两次，饮用一周左右的时间便有明显的效果。二、赤小豆拟人红枣粥。食材：赤小豆、拟人、红枣，用量为5:5:1。做法：高压锅煮成粥，每天喝上两小碗，早晚各一次。功效：清热利湿止痒。适用人群：适合于各种过敏性、湿热型湿疹的调养，健康人长期服用也有益，适合全家使用。最后一点，湿疹的护理和保健措施。一、勤洗澡，给房间适当的通通风，或者是保持室内整洁，放一些绿色植物等。二、每天保持一个好的心态去看待问题，
避免情绪紧张或者是烦躁等。